今天给大家介绍一部关之琳主演的让人大饱眼福的电影。影片开始，男主小帅是一位经验丰富、精明强干的督察。某日，他在同学会上见到了曾经暗恋过的女神小美。此时的小美肤白貌美，风情比之从前有过之而无不及。在聚会上，他还遇见了多年未见的同学大帅。大帅今时竟然成了小美的上司，令小帅感到十分眼红。但这又能怎么样呢？他只能羡慕着人家。不久后，小美主动找到了小帅，并带他去商场进行了一番改造。随后，小美带他来到了咖啡厅，在这里，小帅遇见了大帅。此时大帅出言希望小帅假扮自己的上司，在大帅的哀求下，小帅答应了。原来大帅在和地产大鳄的内幕交易中产生误会，希望可以利用小帅这个假冒的上司化解此事。谁知刚出咖啡店门的大帅就遭到射杀，重案组怀疑这起暗杀和城市规划处内幕交易有关，于是他们将计就计。果然不久后，老坏就约小帅一起打气枪，途中老坏一边和小帅谈起了内部合作交谈时，小帅更是询问老坏是不是除掉了大帅，但对方却岔开了这个话题。几日后，小帅收到老坏寄给他的一大笔现金。此时正在洗澡的小帅接到了小美的电话，不久后他赶到了赴约地点，小美却遭到了几个陌生男子强抢他的手提包。原来这个手提包内就是大帅收到了污钱，而这些抢包人则是老坏的手下。几人在抢夺中，手提包脱手而出，飞入火炉中化为灰烬。无处可去的小美来到了小帅的临时住所，而小帅别提多开心了。不久后，小帅给老坏送去计划书，小帅坐地起价多要了几百万，老坏无奈答应。次日，就在老坏给小帅尾款时，廉政公署的人员突然出现，并将小帅抓捕。原来感到危险的老坏在交易前把小帅举报给了廉政公署。不过这时重案组同时出现，将一切解释清楚。于是老坏直接给小帅家寄去了炸弹，小帅妹妹受伤住进了医院。随后老坏派出杀手暗杀小帅，但是杀手闹了一个大乌龙，差点将老坏给杀死。就在老坏要将这名杀手解决之时，警方来了。在警局中，这名杀手闭口不谈，不过小帅用杀手的儿子威胁他，杀手无奈屈服，将一切全盘托出。于是警方前往老坏家中，就这样一场枪战展开了，最终逮捕了老坏。影片片名《神探马如龙》。好了，本期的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我们下期再会。